趁着粉丝老妈不在家，偷偷给她断舍离的第18帖，马上就进入尾声了。这一次收拾屋呢，属于是小姐妹还有叔叔一起联合背的阿姨，把屋里的东西都给她扔出去了。小姐妹的果断，叔叔的配合，缺一不可，才能让这个住进了17、18年只进不出的房间恢复了原来的样子。特别是这个院子，收拾出来简直太舒服了。今天来进行最后的收尾工作，就是这个大厅里的东西还没有归拢呢，又挑出来了几箱过期的粮食，都是2017年的。本来以为它是密封的，应该是没有问题，但是打开闻了一下，不是那么回事，都已经变味了。这还有一箱彩色的面粉，也是7、8年以前的了。小姐妹说都不要了，时间太长了。这还有一箱米是2016年的，她说时间太长了，一个也不留了。还有这一堆都是过期的，上次东西太多了，没挑过来，可能有一点漏网之鱼。趁着这次整理，全部都给它扔出去吧，要不然还占地方，没有地方放。就为了放这些东西，小姐妹买了2个货架。刚开始买了2个白色的，太单薄了，组起来以后直晃悠，又让小姐妹给退了，重新拍了2个。货架是前一天晚上组装的，所以后面的东西还在那落着呢。阿姨家这次断舍离马上就完事了，应该有好多人等着看阿姨回来的视频。本来预计是上周末就能回来，但是因为她在大连临时有个会，所以就改成这周了。今天小姐妹还邀请我等到周6的时候回去给阿姨直播呢，但是到了晚上我又接了小姐妹一个消息，她是这么想的啊，就是不管用什么方法，把阿姨带给她留到大连待1周，趁着阿姨没回去的时候，把地下室还有仓储房给她收拾出来。我一开始就以为我视频里拍照的那个是地下室呢，其实那个不是，还有另外一个屋，也就是说下边还有2个屋没收拾。小姐妹买这个货架是分体的，只能拿下面不能拿上面，我找了一个铁丝给它连接在一起了，这样咋搬都不怕了。我听小姐妹的意思是下面仓储房也老多东西了，里面的东西全部都是08年他们搬家的时候从上个房子里面搬过来的，就是没往屋里放，直接放到仓库里去了。小姐妹担心是这么年没有动过，外边都有好多窝了，里边可能都不知道多少窝了。前2天就跟叔叔商量了，想把下边一块收拾出来，但是叔叔始终没有吐口，小姐妹也没强求。本来她是想等阿姨回去以后看看她的反应，要是没有那么大的话，再给她商量收拾下面。但是她今天又一想，可能让她妈看完了以后，下边就不一定能收拾成了。反正现在也是满头都是包了，不差这一拳。他现在只对付老爷子1个人就行，等过2天老太太回家了，他就得对付2个人，到时候可能比现在还难。这一堆全是阿姨的化妆品，有开封的有没开封的，叔叔交代了，阿姨的化妆品不能随便放，给她放到一个地方，回来他好给她有个交代。1个化妆品1个丝巾，还有保健品是她最在意的东西，都给她摆到卫生间了。小姐妹是真的想趁着阿姨没回来之前把下边2个屋也给她收拾出来，但是叔叔呢前2天跟她商量的时候还没同意，里边应该是有他特别在意的东西。再一个就是怕阿姨回来以后找她麻烦。小姐妹今天真的是跟老爷子沟通了一下午，连哄带骗加诱惑的，最后老爷子终于是吐口了，只要是把他喜欢的东西留下，其他东西都可以处理。所以最后如果小姐妹能把阿姨说服，在大连再待1周的话，这个周末我们就回去再把地下室和仓储房给它收拾出来。所以周6的直播就不一定了，就是他什么时候回去咱们什么时候再播。这几箱没开封的快递打开以后全是化妆品，都是阿姨的，一种类型的都买好几箱。这4盒是熊胆粉，是阿姨在大连刚买的，我听小姐妹说她花了好几万买的呢，跟这2箱鱼油胶囊一起买的。就这个货架上面除了下面是点罐头，上边有2箱纸抽，其他的全是保健品，还有一小部分是化妆品吧。我感觉这一个货架的东西值不值个10万8万的，没有也差不多。这个架子上放的大部分都是些粮食，还有一些电器啥的。归拢这些东西归拢了好几个小时，倒出来的纸壳箱是这一大堆。我现在在这想，阿姨不怎么经常在家，还有这么多东西，要是常年在这住的话，这保健品得有多少？听小姐妹说，她大连那个家，阿姨住的那个屋也老多东西了。她前2天给我拍了一张卧室的照片，跟这个屋里那个没收拾之前那个卧室差不多，就除了中间一个走道的地方，其他堆的全都是衣服。小姐妹还说，等阿姨回到这个家住的时候，再去把大连那个屋给她收拾收拾，主打一个声东击西呀，就是要把阿姨的2个家都给她抄了。这么一算，还得收拾个10天8天的。我现在都想知道阿姨同志回到大连，看到那个屋又收拾以后的心情是啥样的了，我又有点小期待了。阿姨家一共是干了21天，但是我视频只能剪18天的。
好几天的视频，就是为了尽量的有效果，干了1天半或是2天，我才剪到一个视频里面去。最后这个收我加铺砖，我们差不多干了4、5天。不过没关系哈，马上咱们的视频就连上了。明天我更一个阿姨他们家的一镜到底，前后对比。等到周6的时候，不管是直播还是回来收拾地下室，肯定就回来了。在这待了21天，我还有点没待够呢。越到往后就越感觉像在自己家一样。我走的时候跟叔叔说了一句话，等了我下次再回来，就好像立马就应验了那种感觉似的。所以我一直就觉得人是有磁场的，平时你要多想好的，多说好的，就会吸引一些好的事情来。我走的时候我就想，可能过不了几天就又回来收拾地下室了，还真应验了。因为我一直就觉得小姐妹肯定会说服叔叔的，那就是大叔跟小姐妹这个感情哈，真让我挺羡慕的。一般的父女之间好像都没有那么多话讲，但是他俩就好像有讲不完的话一样。而且叔叔也特别听小姐妹的话，就是用小姐妹的话就是说特别宠她。在这待了21天，对叔叔也算是有点小小的了解吧。他不光是宠妻子宠女儿，还是一个特别孝顺的人，每天都去给他老妈送饭。就是别看兄妹几个都离着妈妈挺近的，但是大部分都是叔叔去。而且听小姐妹说，叔叔是一个能屈能伸的人。退休之前也是个领导级别，手下管着不少人。退休以后自己在家待不住了，出去找了一个活，现在是受别人管，而且还觉得挺好的，既挣钱了还有事儿干了，就是闲不住的人。叔叔跟我爸我妈还都差不多，岁数也差不多，性格也差不多，就是干活行，不能待着。叔叔不光上班，业余生活也挺丰富的，有表演的时候也出去表演。其实像叔叔这样干点活，有点业余生活，过得挺充实的。要不然你说阿姨天天在大连看孩子，就剩叔叔自己一个人在家，多无聊呀。前2天我还跟叔叔说呢，阿姨在大连看孩子，反正你也退休了，应该到大连一起生活，一家人在一起多好。叔叔说这就是以后他们家的发展趋势，等过2年不上班了，他也一起到大连去。小姐妹跟我说，没收拾之前每次回来心里都特别笃定，就想着把这个房子卖了，然后一家人都到大连生活去。这收拾完了以后，感觉哪都挺好的，现在也打消了卖房子的想法了。这个房子收拾挺好的，还带个大院子，周6、周日或者是放假的时候回来待2天多好。现在就剩地下室没收拾了，再给它一收拾出来，有些用不着的东西就可以往底下放了。这次小姐妹能把老爷子说服收拾地下室，真的算是连哄带骗加诱惑了。不光是答应了他要留的东西给他留下，老爷子平时也发他唱歌的视频，但是没有几个人看。小姐妹就哄着老爷子说，你等陈姐回来收拾屋的时候，给你拍几个唱歌的一发，有喜欢你的就来看你了。所以到时候我发的时候，你们都去给老爷子点赞啥的，让他找心理安慰。等过2天你们就能看见老爷子长啥样了。这个洗沙发的脏的地方还挺好用的，但是发霉和染色的地方擦不掉。姐妹拍沙发垫拍晚了，我走的那天还没来，所以还把原来这个反着铺上了，正面太滑滑了，我是有点接受不了。又找了2个帘给这个架子盖一盖，不挡的话就看得乱七八糟的。主要这些东西也不常用，这样盖起来既挡太阳，看着还能好看一点。这边这个架子我是找了好几个帘都不合适呀，先找了一个灰色的，又找了一个米色的，我还买了一个窗帘杆，想的是挂上一个帘，用的时候打开，不用的时候给它挂上，就挂啥颜色也不好看。最后我还是决定给它敞着了。小姐妹说不用挂帘就敞着，让我妈回来看看她还有多少东西，省得她老也往家买。后边这个门没有纱帘，总也往里进苍蝇。就是活也干完了，反正拍了一个这种磁吸帘给它粘上了。叔叔只夸我这个帘买的好，他从来都没有见过这样帘，太方便了。这个屋就算是彻底收拾完了，77平2室1厅，干了21天，还有地下室没收拾。你收拾出来多宽敞个房子呀！就看这个户型跟我大户姐家是一样的，就是我大户姐家外边没有这个院子，就连厨房那个柜门颜色都是一样的。最后再看看这个屋收拾前和收拾后的对比吧，我几乎是每个角落都找了一个，这一收拾就跟换了一个房子一样。再看看原来是不是就剩中间一条道，其他全是东西，真的不像有人住的地方。这收拾完了以后才像一个家。这个是小饭厅，也是这个家里面漏的地面最多的地方了。小姐妹说这回他妈回来收拾屋都得累够呛呀，原来拿个抹布就擦擦地面漏着的地方，只要有东西的地方从来不擦。现在露出来了这么多地方，就是10分钟就干完了，现在没半小时它都擦不完。这是原来茶几的地方，上面摆的全是东西。
你别说，这个地板越看越好看了。客厅里这个大红窗帘也摘下来给它洗了。走那天叔叔还要挂上呢，我们都没让他挂，不知道这次回去他挂没挂。这个是叔叔的卧室，跟我婆婆一样，床头上放的全是被和衣服，现在全都给他拿走了。不光是看着宽敞，心里边也敞亮了。叔叔说他回来吃完饭，床上扒了个地方就能睡觉，还真是哈，床上全是东西。这是卫生间，这个是阿姨的卧室，她平时是1个月回来一次，这次快2个月了，不知道小姐妹还能不能再给她留一周。这个是厨房，听叔叔说，平时就是等阿姨回来的时候收拾一天，他自己在家几乎不收拾，就是能自己做口饭吃都不错了。我把门口的地垫给他扔了，重新买了2块，马上要走了才送来。后边这个地方也铺一块，省得净往里带土。这小阳台一收拾出来多得劲儿，原来堆的都是东西，往外一瞅也看不到外边是啥样，现在往外一瞅绿油油的。这个院子是小姐妹收拾完以后最喜欢的地方了，她说终于可以带着她姑娘回姥姥家了。孩子都6岁了，这么多年对她姥姥家都没有什么印象。这院子一收拾，楼上的窗户都开开了，原来就有点太乱了，现在通窗户一望出去多好，支个小烧烤，掰个玉米，摘个柿子的，这田园生活是多少人羡慕的。再给你们看看这个小仓房吧，好像还有一个比这个大的，等过2天回去都给他们收拾出来，看看里边到底有啥。